我当不完。来，对不起，我今天虽然负责拍 vlog， 但是我觉得我没有拍到。I'm here. Okay, guys, I'm telling you, I'm the only one who's sober right now.今天是2021年12月31号，是跨年日。我们现在要带大家一起来买我们跨年，我们今天打算烤肉，所以要来购买烤肉用品。什么？你讲去外面拿那个篮子过来。不要，不要上来我家。你不要上来我家。顶住啊！谢谢你。有点重，有点重。我们Peggy过来要做什么吗？我们要推Peggy去那个区。哪一个？退货。退货区。Peggy。货不对版。素颜前，素颜后。So。李小七，你不带着这个？来装东西啊！哎、欸，幸亏忘记拿那个袋子。哎、Much later。场地提供。佩佩，鱼排采购，金华，哎，泡菜采购，阿伟，小丑。OK， 现在大家正在备料当中，我们来看看大家在做什么。玉米吧，玉米呀、啊，啊，好痛啊！痛啊！啊什么啊？一点点痛就啊啊啊！不乖，这个玉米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哎呦呦呦呦！一点点痛就啊啊啊！又是粉红色的，粉红色的最慢的。呀，生活的男人。我懂男人负责生火，女人负责跳舞，分工合作真开心。小鱼做不做？抱起来了，我怎么办？我跟你们讲，他们醉了，他们真的醉了。醉了，我们的导演，我的 Resma 醉了，是的，这个也是醉了。来，开始讲讲啥流氓啊！我们一口，哎，过来过来，醉了醉了，一口，喝啦！没有没有，最厉害的是钱钱，最厉害的是钱钱。来，吃肉吃肉。这个就一直在吃肉，正在一直吃喽。啊，这个一直在吃肉。啊，这个也是一直在吃，这个也是在吃。钱钱能干。这也是在吃，没有停过，没有停过，这个也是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在下腰吗 ？Welcome to Resma Show。有病啊，有病！他醉了，躺着，他彻底醉了，他真的醉了，他真的醉了。没有啊，他有病啊，他肯定是醉了。他刚才想要下腰喝酒。喂！没有，他肯定包的，他醉了。嗯。
开心要做什么？讲歌要开心一下吗？开心就是要醉，你懂吗？开心就是要醉。你不要动啊！啊啊 ，OK， 这样子。不要玩他脸，我又是这秒。来3、2、1。跨年要做什么？跨年要做什么？醉。来一下，轮到梅姬。怎么了？有病啊你啊！是你不会啊你啊！喂哥，可以，哎，倒自己的头了，没有人啊。Cool， Peggy， 那不 OK 啊，跑两天。Oh shit。最会吐的女人。喂，谁去玩飞啊？喂，不要把我玩死！啊！哈哈！你过我红啊？一点点过我红啊！我干掉刚才。刚才的东西要跟我算啊！再来一杯。你好意思跟我算那杯啊？来，酒在那里。这里所害。Happy New Year！ 没有 ，Happy New Year！ 看到一群酒鬼，一群酒鬼，有什么用？有什么用？一群酒鬼。你什么时候知道？对呀。冷静点，直接叫 taxi， 叫 taxi 回来，直接过来。Bobby， 请你。诚意在不在？有没有诚意？诚意在的话，现在立刻 taxi 到这里，我陪你喝到底。啊、oh, ，Happy New Year 啊 ，Happy New Year 啊。OK 啊。对啊。我有点。让我讲话嘛。我有点懵了啊，我有点懵啊。到处都是鞭炮 ，Come on！Everybody， 新年快乐！哎，2022，哎，我要讲新年快乐！2022，你最近会好一点啊？找一下多一个班 ，OK？ 阿力，新年快乐没有？还好。几百呀？新年快乐，讲。还好，妈妈。呜呼！开心的话，就不要讲你认识贝拉。贝拉有点肥。你再讲多一次，我有点肥。哎 ，Peggy， 我看到你未来的工作了。哎呦，专业妈逼的。你之前是不是打工过？专业这个。哎，对不起啊！如果我的镜头有点晃，不要怪我啊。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是我独家的记忆。很好。不管别人说的多么难听，然后再给我。商量，2022的愿望来。开心就好。我不会再吐一次。是我第一次。今年的第一吐哎，这一杯。也会再吐一次。
我觉得现在非常的开心。好，哎，我觉得我在2021年非常的进步。我希望大家在2022年的时候一样的都可以顺利、平安、健康，然后祝大家都可以找到好的工作。如果是像玉米，你还在念书的话，就可以学业顺利。OK， 好，谢谢你，求你贵言。新年快乐，2022年，新的一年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给你们看一下烟花，你从去年穿到今年已经够了，我们穿一年了哎，恨我。Everybody 觉得可以丢掉了，对不对？你刚刚拿到什么？在哪里拿？然后你要拿，然后你要买什么？买裙子。你要看你的冰块吗？它是刚刚在那边全部融掉的。是谁？是我。你弄它融掉啊？你周末要这样直播？你周末要这样直播？因为要把那个火掰掰掉它。你可以再拿去放佩佩的冰箱里面。不可以，不可以，我们会做更多冰块。你会做冰块啊？是啊，我这期就全部是我做的。可以，你会做就可以啊，你帮他们复活起来。对啊对啊对啊，耍到后年都有份了。我们是最后的 winner 倒闭啊 winner。 你看一堆垃圾在这里，阿杜故意喝醉。还有两个在那边 king some tea。 哎，维多，你喝酒瓶。I'm always sober， 我是每次是没有喝醉的。你有看过我喝醉吗？没有。